失眠是否有着特殊的意义呢？一笑失眠的原因将在这集揭晓，中间身上的迷雾也将慢慢被拨开。一场大雨打断了观测大会的举行，失忆的少男少女互相舔舐伤口，接下来的剧情将会加速前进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动漫集市，今天继续为大家分享超甜恋爱番《放学后失眠的你》，一起来看看吧。一转眼来到了烟火大会的这天，小谢和爷爷都穿上了日本的传统服饰浴衣，而一笑却穿了简单的休闲套装。中间在看到的那一刻还是有些小失望的啊。接着五人小队就开始在场地发传单宣传观测大会，不过效果不是很好，导致他们有些受挫。时间已经接近傍晚了，中间手里的传单还有厚厚一沓。这时我们的最强助攻寿川出现了，他为了让中间和一笑顺利约会，主动承担起了发传单的责任。寿川你真的，我哭死。等中间奔跑到和一笑见面的地方，才发现一笑已经换上了浴衣，我们中间的眼睛都看